金阿雄龙会举办今年度高山当地评鉴竞赛，虽然今年当地产量减少三到五成，不过报名参赛将近700件，也是有维持往年水准。今年当地因为早暗温差大，冬啊气真高，虽然部分地拢伫这地过程中有时较差，不过整体来讲，今年高山当地品质是真受到肯定。闻杂色，平心依据地汤滋味，后温要地芳的气味，为参赛高山地评断好歹。仁爱乡农会举办今年度高山当地评鉴比赛，600多件参赛地中，多数展现今年高山当地冬温气味高的优点。品质相当受到肯定。在冬茶的制茶期间，其实天气很好，所以如果就是制茶技术有用心的话，其实做出来的茶就是冬韵不错，就是那甘甜纯净度都很好。但是呢，就是在我们的高山茶区，因为天气比较寒冷，所以有可能在日光萎凋，或者是就是日光萎凋或者搅拌的部分，如果没有注意的话，可能就会造成茶汤容易有偏淡，是比较淡一点，然后还有那个青味比较重一点的情形。所以就是我们这一次淘汰率会比较高一点的原因，就因为今年的茶叶呢雨水够多，以至于很多会有积水或有比较差的一件。但在仁爱乡，因为我们的土质是砾质的沙质，所以说没有积水的状况。我们今年的冬茶冬天来的比较冷，那冬韵味非常的明显，那特别是在这个茶水方面哈，能够喝到我们冬韵味以外呢，我们的甘甜纯润都能够展现出来，那能够彰显我们仁爱乡高山茶的特色。今年当地虽然生长期欠雨水，造成产量减少三成到五成，但嘛因为早暗温差真大，当地气味杂浊，大大提升高山当地品质。不过平时嘛发现，部分地农做地过程有一挂缺失，尤其伫普遍采用挤压机以后，地农捡地基无够注意，影响整体品质的状况。评鉴的时候，我们是三公克的茶叶而已。那你看三公克的茶叶里面泡出来的时候，只要有很粗的茶梗，像牙签这么长的茶梗三支的话，那其实它占的比例其实非常高的。那这样的话就会严重影响到我们茶叶的茶汤的品质哦。嘛，因为对高山当地品质的严格要求，仁爱乡今年高山当地比赛淘汰率嘛相对提高，会当入选的拢是一等一的好茶。仁爱乡农会表示，经过比赛调定的高山茶，拢是品质保证上好的高山当地。记者王嘉诚采访报道。